上场啊，好，哦，啊，拢总哦，蛮几人诶，有有有，谢谢谢谢哈，好，台湾高科咖啡，滴滴都是宝。我们云林县是农业首都，但是不但是今后啊，不但是首都，而且是农业第一个最重要的食材原料供应地，将来的食品工业很多原料都要由我们云林供应，特别是我们古坑的咖啡，这个咖啡是享誉世界。2017年的台湾咖啡节呢，我的主题是我的咖啡食材。那为什么会叫做我的咖啡食材呢？因为我们是云林县是我们台湾最大的一个农产的一个产物中心。那今年106年，我们台湾咖啡豆的生豆评鉴呢，我们古坑也荣获了哈双特优的一个荣耀。那在今年的我的食材里面呢，我们除了好，我们有一连串的哈体验的咖啡的活动呢，最主要是要怎么样把我们云林古坑的食材，然后这些所谓的咖啡的加工好，或者咖啡的入味的料理呢，然后来做一个非常丰富的一个哈在地的产业，在地的美味，给我们来自于全国的好朋友们来做一个享用。台湾咖啡节哈已经进入第15届啊哈，对2003年到今嘛哈，咱真感谢这段期间以来，真正咱哈在地的咖啡，不管讲是种植，不管讲是加工，不管讲是休闲哈相关的产业，咱这的乡亲大家拢非常非常的打拼，10几年的努力嘛已经建立到台湾咖啡原乡。就是咱高坑，尤其是花山一带哈。那么今年进入到第15年哈，咱今年的咖啡节呢是伫11月25日到12月初3哈，啊两个周末假期的期间，啊12月25日啊就开始伫咱花山的一个咖啡大街哈，有真精彩啊真热闹的这个采购活动哈。啊，我们邀请了这个森巴的舞团哈，啊真的是非常的充满热情哈。咖啡的爱好者，尤其是对咱伫这个高坑国考操场所举行的烘焙的这个大赛，大家充满了兴趣哈。因为咱台湾其实咖啡消费市场非常的宽，而且台湾在行的这路线是精致的精品的咖啡，所以大家对于这个烘焙的技术呢都非常的讲究哈。利用这个烘焙的大赛，大家可以彼此交换心得跟经验哈。当然少不了的就是我们的这个古坑的绿色隧道，每个周末假日呢都有非常非常精彩哈多元的活动的内容哈，也结合了咱在地的这产业哈，尤其是咱农业的部分哈，很多的农民将他们辛苦经营欢喜收成的这些最好的农产品呢，在这个地方都来做展示哈。我们的剑湖山啦，包括我们的这个福禄寿啦等等的这相关的业者呢，也都在这段时间里面呢做好了准备，要接待来自全国的咖啡的爱好者啊，所以希望大家把握机会，也大家用最实际的行动来支持台湾的咖啡产业，来听受阮云林高坑这咖啡相关的业者。2017台湾咖啡节，欢迎您。